来的大巴撞了个车毁人亡。死而复生的路西法看着倒在血泊中的金发妹，愤怒地朝杀手走去，可对方早已魂飞魄散。第二天一早，在一场盛大的婚礼上，神父问有人反对这桩婚姻吗？和金发妹死了，你却毫发无伤。路西法也没掖着藏着，直接告诉他自己可以永生。不料说了实话，却被小姨嗤之以鼻，不打算再理这个花天酒地的公子。女主小姨也正式上线，她发现死者大金链子小手表，坐的车还没她的宝贵，这背后的关系肯定不简单。随后她开始盘问路西法，路西法直接将其复活，问他为何要这么做。对方说自己也是受雇于人，就当他问是谁派你来的时候，复活时间刚好结束。很快警方赶到现场。And then both she and they will break out of their confinement.